现今社会上的新兴宗教信仰五花八门，为了不让有心学佛者被这些腐佛外道的邪教所欺骗，由马来西亚六大佛教团体联合举办，邀请达赖喇嘛首席华语翻译蒋扬仁亲主讲《密宗其实不神秘》，共吸引逾千人出席聆听，都获得热烈的回响。蒋扬仁亲侃侃而谈，为民众一一解开疑惑。灌顶的时候，他说了，灌顶能够让你赚钱哦，灌顶能够让你获神通哦，有这种意味的意思的话，那就代表他有问题了。一定是有问题的，因为灌顶的第一步骤叫做择智易乐。择智易乐的意思呢，就是说不能为了今世的利益而求灌顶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不能为了个人的解脱而求灌顶，这第二个。第三个，一定要为了利益一切有情众生而成佛，因此而接受灌顶，一定要有这个易乐。纵使是我们共认为所谓的神通，觉得很稀奇。可是以解脱的角度来看的话，小事一桩而已，没什么好稀奇的。人间卫视陆文强带头新马来西亚报道。